本地首创的交友节目《众里寻一》再次甜蜜出击，由艺人为单身男女牵线。8位嘉宾，谁能众里寻一？谁又能开启恋爱的幸福之门呢？幸福出击，大家晚上好，我是郭亮。全新系列的众里寻一继续帮助繁忙都市里的单身男女寻觅他们的另一半，或者扩大自己的社交圈，希望有缘人慢慢的靠近你。好，每一集来到现场会有3位的月老红娘，欢迎今天晚上的3位，欢迎王璐江、钟情 ，Hello， 还有李腾。在开始之前，想请教3位一个话题啊。如果你的另一半让你只选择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你觉得是什么？我觉得，思想方面一定要比较开放，不要那么的守旧。哦，这个范围很广哦。你指的开放包括所有的看待事物啊，或者是言谈举止啊，不要是那种墨守成规的人。没错，对，这个也很重要哈。选男人的话，一定要选一个大男人，然后这个大男人最重要的特质就是说到做到。就是如果他跟我说要做什么，他要做到，然后我就会一直很崇拜他，更能够让我感觉到有安全感。这个其实对女生来说确实很重要哈。李腾，你为什么一脸苦闷的看着我？你觉得这2个答案都是你想的？没有。你觉得你太太会看节目吗？那你好好答哦。居家啦，要居家。那你指的顾家包括一些什么呢？我指的顾家是它是以家庭为中心的。以家庭为重的，因为有些女生她是很会往外跑的，可能也要自己社交啊，各种。我后来发现我的想法是这样。好，现在马上为大家介绍今天晚上的3位有缘人，掌声欢迎他们。欢迎3位男生，我们请你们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 Elden 陈义凯，今年24岁，目前就读法律系，希望能在这舞台找到心仪的另一半。好，谢谢。我们请代表他的月老陆江。你看他长得是非常的可爱，如果要把眼镜给拿下来，好，更加的可爱，把眼镜给拿下来 ，so cute， 很萌耶。好，我们有请第2位。Hello， 大家好，我是 Sean 杨宗翰，今年24岁，目前我在帮公办读，在帮舅舅打理生意。阳光男孩，一表人才，我相信等一下呢，他会很抢手的哈，对自己要有信心。对，谢谢。3号，我是3号 Ray 陈伟明，今年36岁，是一名客户服务人员，希望能够在这个节目里找到志趣相同的女生。Ray 他本身呢成熟稳重啊，相信呢是另外一种选择了啊。好，非常感谢3位男生，我们请他们到后面的休息室，通过电视荧屏来观看这个节目。好，现在大家非常期待来自各行各业的5位女嘉宾要出场了，欢迎他们。哇哦，感觉挺斯文的，挺美的。我会放片的。我是咪咪王伟瑜，目前是一名房屋买卖顾问。我的个性直率，做事果断，认定了一件事便会用心去完成。朋友都说我是个有正义感的人，每当朋友有困难时，我会竭尽所能帮助他们，这也让我收获了不少真挚的友谊。有点 mix 的感觉，看起来有点可爱，好像邻家女孩啊。不拘小节，说话直白，就是我 Benita 郑善文。为了梦想，我开办了音乐剪接工作室。音乐就像一本厚厚的日记，让我慢慢的品读，享受旋律带给我的快乐。希望我未来的另一半能全力支持我的梦想。希望可以听到他唱歌的声音。高挑。
这是模特儿吗？我是 Charis 车里斯，我率直文静，是个有梦想就会勇敢去追求的女生。15岁时远赴韩国当偶像女团练习生，让我学了很多。目前还在寻找自己的人生方向。那些年的磨练让我成为更好的人。应该是很活泼型的，活泼，对。这个气势很好，然后 Princess。我是 Joanna 颜森美，一个喜欢艺术表演、个性坚强独立、有自信的女生。我从小就学习钢琴、舞蹈等乐器，不断的努力提升、突破自我。对我来说，艺术就像是生活的镜子，而镜子里就住着一个快乐的我。很有气质，是一位才女。我觉得她的笑容很会融化大多数男生的心，还有2个酒哦。我是 Laura 周凌志，我的个性独立内敛，绝不随波逐流。我对时尚的触觉敏锐，喜欢钻研美肤秘诀，也协助妈妈打理美容事业。目前还在修读大学课程，充实自我。我坚信长得漂亮是福气，但活得漂亮才是能力。我应该是对4号比较有印象。我没有激增了，我是觉得4号也是。那你呢？3号会比较吸引我。欢迎5位女嘉宾，先请几位跟我们大家一起打个招呼，也让在休息室里的3位有缘人可以听听你们的声音。Hello， 大家好，我叫 Winnie 王伟瑜，今年29岁，现在是一名房屋买卖顾问。如果你想要买房子，或者是想要联名跟我买房子，都可以找我。一起跟他买一个房子也是好啊，可以马上组织一个家庭。嗨，大家好，我是 Benita， 然后我现在是一名企业家，是跟朋友一起合开一个音乐还有影像的制作公司。那我本身是一个讲话有点呛辣，所以如果你喜欢在你的生活上多一点调味的话呢，跟我联络。要有一点调味，挺好玩的。火辣辣。大家好，我是 Charis 车里斯，我是一名韩国女团 GBB 的新加坡成员，请多多指教。哇 ，K-pop star， 好像在电视上有看过她。韩星。大家好，我是 Joanna 颜森美，目前是钢琴老师，希望可以找到一个陪我谈情说爱的人。我可以陪他一起弹吉他。大家好，我是 Laura 周凌志，我现在在读大学，也在帮我妈妈打理她的美容院。除了美容之外呢，我也热爱弹琴、唱歌，还有我非常喜欢动物。很有爱心的一位女生。我相信以你们现在的年龄，你们都已经谈过恋爱。请问一下令你们最心痛的一段感情导火线是什么？然后你从那次的教训呢，又学到了什么？让我觉得最痛苦的一段恋情，应该是我的上一段恋情。然后那个时候是因为可能我比较算是野蛮女友类型的那种女生，男朋友会比较听我的话。终于交了一个男朋友，我就觉得说，哎，这一次的男朋友就让我来对他好，他说什么我都 OK。结果后来我发现，就是有时候在恋情里面，你不可以就是一直做那个付出的人，因为当你一直付出的时候，那个人就没有机会给你。我就觉得尽量的可以60-40最好。谁60谁40？当然是我给40，他给60。像母老虎啊，蛮强硬的一位女生。我经验不足，没谈过恋爱。你连 puppy love 也没有啊？我给你2个选项吧，好不好？你是要一个 good boy， 还是要一个 bad boy？ 哇。我给你2个选项吧，好不好？你是要一个 good boy， 还是要一个 bad boy？ 哇。
Come on, it's 50-50， 哇，什么？演艺圈有没有一个型是你喜欢的？我喜欢吴宗前辈。吴宗宪。不是。吴宗宪。哦，对不起，我说错了。吴宗宪是吴尊。这个吴尊，一个天元，一个男帝。他喜欢吴尊的类型，应该我们3个都没有经历。不起这种。我也是经验不多，只有1个，因为我是一个不容易心动的女生，我是可能感动了3年才被追到手。哇，那么久。然后谈多久？差不多1年左右。哇，感动3年，谈1年。我觉得这样子的女生比较难追，可是比较刺激。你喜欢刺激感的？对。那为什么分手呢？因为我以为他是暖男，然后结果是那个中央空调。中央空调什么意思呢？就是他不只是感动你，还感动很多人，对吧？对。哦，太多暧昧、疯狂劈腿的人。我跟你讲，能够感动一个女生3年，她同时一定是巨网捕鱼，因为就 WiFi 嘛，那个概念 ，WiFi 的概念。对啊。所以这个故事告诉你，下次不要让人等太久。重点是你只谈过那么1次，你还怕什么嘛？你都没有什么谈过。对，我觉得你可能讲反了。有的人就是因为没经历过，所以他怕。更怕。哦，第1次生，第2次熟，哈，来 Laurel。对我也是没有谈过恋爱。我觉得没谈过恋爱不是什么问题。如果一个没有谈恋爱跟一个有谈恋爱的人，我们有不同的期待嘛，所以会比较难沟通。在座的女生，你们觉得自己到什么年龄适合结婚，或者是你们觉得你们是适合结婚的女性吗？年龄方面，我觉得我到达了那个适婚年龄，但是我不一定要结婚，我要找到一个能够爱陪我聊天的人，然后聊得开的人。那我跟你讲，我这个很适合你，客服人员呐，每次跟客人聊天的，什么问题答应他，一定跟你聊啊。我可以陪他聊一整天呢。他很适合你。我以前是想要24岁结婚，可是我现在都已经21了，所以我觉得很难。然后我也是觉得，其实没有说一定的年龄才结婚。我觉得如果我遇到一个跟我3观挺相同的人，然后相处的特别好，然后跟我一样也爱小动物的话，我觉得其实就是可以考虑要结婚。我的问题是，如果是在周末嘛，你会选择宅在家里，还是选择出门？那如果是选择出门的话呢，一般上你们会做什么？通常我因为会跟朋友就是办一些 house party， 然后大家一起聚一聚。其实我也是算是喜欢宅在家里的人。如果我又有男朋友的话，我的朋友很少在外面看到我的，宅在家。宅在家啊，在家看看戏啊，干什么都可以啊，上网。好 ，Paris。我也是一样，但是如果真的要出门的话，我会去找那些很美的咖啡厅。咖啡厅啊，咖啡厅。好，谢谢我们大致呢，通过这个双方的了解呢，我相信3位月老红娘大概对这5位女生都有自己心里的一些比较固定的、完整的一个看法。现在女生们也想了解一下有缘人啊，现在马上请你们详细推荐一下你们的有缘人。陆江，我的有缘人呢，他叫做 Alden，OK， 现在呢是一个在籍的学生，他是念法律系的，很快就要毕业了。毕业了之后呢，他想要做 mediator， 他呢很喜欢和平。样子长得真的是斯斯文文的。如果我是一个父亲，我的女儿把一个这样的一个男生带回家的话，我会跟我女儿说，打死呢要把他给抓住，不要让他走。要谢谢 Brian 那么夸奖我。我的这位有缘人啊，2号 Sean 杨宗翰啊，他给我的第一个印象就是很阳光，而且他很健谈，不会说笑，但是他不是说废话的那种，而且他有进取心。他目前在大学念书，可是有空的时候还是会去帮他的叔叔打理生意，赚一些 pocket money， 所以希望你们不要错过。那我这位有缘人呢，叫做 Ray， 他是属于成熟稳重型，然后是很外向的，然后他本身是会下厨的，因为他是跟妈妈住在一起，然后我觉得他有个优点是定期做义工，所以他都会到这个独居老人的家里面帮他们做打扫清洁，他是个不错的选择。好，谢谢。那么现在呢，我们精挑细选了3位有缘人的照片，给5位嘉宾看一看啊。好，我们先来看一下1号。哦，法律系啊，刚才他讲过哦，很 lovable，
对 ，very lovable。我跟你讲，他会是一个最没有杀伤力的一个律师。那是好事吗？没有，因为有些律师哦，看起来就是很 攻击性 aggressive 的吧。他是 I mean seriously。This is a good choice. Trust me. 他很自信，就是我小时候的时候，我是不敢拍照的。然后他就是那个笑容就很灿烂，很有自信。没错。我们看一下第2位，钟汉。哇，小流氓哎，小流氓，有可能是我的菜呗。小流氓哎，对，小流氓，我的天哪！戴墨镜。可是我一直觉得这个奶嘴很有违和感，有没有？很有个性，有点意思。来，我们看看第3位。为什么要给这张照片呢？我没其他的照片能给了。我觉得他放这张照片是因为有可能他长大变了，然后有可能现在很帅。你自己去体会了。我现在突然间对3号男嘉宾很感兴趣。哎，你看多少位觉得现在的他跟这张照片已经有很大区别的举手。哦，维尼觉得？我不猜，但是我希望。男老18变。好，现在呢，我们听过了这个详细的介绍，也看过了3位精挑细选的嫩照。好，5位女嘉宾，请打分。给我印象最深刻的是1号 Alden， 从他的照片看得出来，他是一个非常自信、开朗的一个人。我对2号的 Benita 还蛮有兴趣的，看起来有点可爱。3号的儿时照片是让我非常有印象的，因为他的那个儿时照片是用一个微胖的照片，蛮想看一下他真面目到底长什么样子。我对1号 Winnie 有好感，很会放电的。维尼的眼神已经电到了我。看照片的时候，我对第2位 Sean 的印象最深刻。2号他就是有那种 bad boy 的感觉。好了，那么现在5位现场的女嘉宾已经做了他们的选择，打好分数了。也就是说，有1位有缘人，1位男生分数最低。不过呢，我们再给他一次机会，让他打电话给他的月老或者红娘做一个申诉。我们看看3位谁的电话响，那么就是暂时分数最低。紧张哇，这么残酷。谁电话响 ？Hello，钟情。嘿，弟弟。我是会有幽默感的男孩嘛，可是哦，如果他们这样子淘汰我，他们就看不到了吗？就是要跟他们讲哦，不要浪费这个机会咯。还有，我会给他们比较多安全感啦，因为我做东西会比较认真一点。好，要对自己有信心。OK， 拜拜，拜拜。好，其实我的第2位有缘人，他不只是外表好看，他是很有幽默感的，而且他是一个有上进心的人，一直不断的朝着他的方向目标在做他想要做的事情，所以希望你们可以给他一个机会。希望你们可以重新选择。2号的有缘人做了个申诉，能否改变这5位女嘉宾的心意呢？广告之后自由分享，稍后见。周立群，欢迎回来。广告之前呢，2号的有缘人做了个申诉，接下来5位女嘉宾可以再一次打分的机会。不在这之前呢，让你们通过声音做一个交流，可以问一些深入的问题。3位有缘人已经来到现场了，先让他们分别同大家打个招呼。Hello， 女嘉宾们，你们好，我是 Alden。如果你当我的女朋友，我可以带你环游世界，帮你拍美丽的照片，和陪你逛街。这个支票开得好大，环游世界哦。奥登你好，我是1号的维尼。你是一个就是重视仪式感的人吗？我会记得比较特别的日子，可以一起庆祝。我是3号的 Charis，我想问你，因为什么原因跟前女友分手？我们分手原因是因为我们沟通上有一些问题，所以就和平分手了。你最终觉得你的前女友什么方面你比较不喜欢？不应该，在这里讲吧，因为
毕竟是前女友，还是需要尊重他们的。挺好的。That is the correct answer 。我很担心他说哇那个八婆啊什么。Hello Alden， 我是5号女嘉宾 Laura。你喜欢小动物吗？喜欢，可以带你去动物园还是？动物园的不行。Alden， 小动物就是可以养在家里的。这是个很好的回答，我还没听到过哈。你喜欢小动物吗？我可以带你去动物园。你这么问是因为你有养狗还是？对，因为我家里有养狗，然后我特别的爱它。以后如果我们一起养狗，你觉得是怎么样的？对，虽然我没有养过狗，但是我可以尝试跟你一起养狗。好，不介意。来，第二位先跟大家打个招呼，钟汉。Hello， 大家好，我是 Sean 杨宗翰。如果你当我的女朋友的话，我会只听你每一个故事，每一个问题。维尼，你看倾听你最爱找听的。你有没有很亲密的，就是那个女闺蜜这样？有啊，我有一个很好的女性的朋友啊。Is that a red flag? Yes, that is. 为什么呢？为什么呢？没有，应该是说要多亲密吧？对对对，问题是多亲密。比如说你跟女朋友吵架的时候，你会不会告诉你这个女生朋友？我不会去找另外一个人来解决我们自己的问题。我是3号的 Cherries。假如我是你的女朋友的话，然后我不喜欢你的闺蜜，你会怎么做？对，我可以坦白跟你讲，我不会因为了你，我会把它扔掉还是什么东西。可是我会找一个方法来跟你们理解一下了一下。我这样子听Sean讲的话，我觉得她这个闺蜜应该是很有杀伤力的。现在此刻对 Sean 比较不利，所以 Sean 给你一点点时间，简单的，我不需要挖隐私，你给我们介绍一下为什么这个闺蜜未来的女朋友可以放心。这个闺蜜是我已经认识了10年了 ，OK。所以如果你要我为了一个女孩子放掉了她，我会觉得有点可惜。再问最后一个问题，你有追过你这个女闺蜜吗？在10年前。哦 ，OK。我跟你讲，不用讲追啦，也没有一点点的好感。不用，她就是有追了，她没回答了，她安静了。这没必要去追究嘛，我觉得，对不对？可是这很重要啊，对，这很重要，很重要，来讲很重要。是因为女生不可以接受，尤其我听了我会觉得说，你这个闺蜜有重要到哈，你这么喜欢我，你都不会因为我而放弃这个闺蜜。是，所以这个闺蜜是比什么都重要吗？所以你要解释好，不然的话很难。那换作是我有一个很要好的男闺蜜，你能不能够接受？我需要见面他，我需要知道他的人格。我需要知道他是一个怎样的人，然后我才会再决定。对，那就比你们理性嘛，你们也要见一见嘛，先。男生跟女生，我们的要求一定不一样的。我第一次看到维尼，他已经颠倒了我，可是可惜的事情是，他已经误会了我。好了，太多的假设，我觉得已经没有太大意义了，对不对？因为都是不会发生的啊，剩下的你们自己去考量了。我觉得Sean已经能坦白的都坦白了。好，3号这位有缘人跟我们打个招呼。5位女嘉宾，你们好，我是3号 Ray 陈伟明。如果你是我女友的话，我会经常煮我的拿手好菜给你吃，包你经常都会有好料吃。你好，我是4号的 Joanna。我吃素，所以你说的拿手好菜都是肉，对吗？那你会怎么处理？没问题啊，我的亲戚他们本身也是吃素的，偶尔我也会煮一点素的食物给他们品尝。哎，我反正想问了，你会希望你另一半跟你一起吃素吗？希望。那如果是这样的话 ，Ray 可以接受吗？长期我不能接受，我本身是比较喜欢吃肉的，不过偶尔吃素，为了健康我也不建议。你好，我是2号 Benita， 然后想问一下，假如说以后有机会或者是有计划想要移民到国外的话，你会有什么样的想法？会想要带上母亲一起去吗？移民是没问题，只是说现在我母亲已经年老了，而且跟我相依为命，我的责任照顾她，我觉得。好，非常谢谢。好，现在再次请我们5位女嘉宾做决定打分，分数最低的将率先离开舞台，无缘与女生牵线。
我还蛮紧张的，不懂女嘉宾们会不会在第一回合就淘汰我？大家都有优缺点，就让女生来决定。我知道你们一定会淘汰我，因为你们5位已经问我问题，我都回答不了。现在看一看得分最低的会不会依然是2号呢？请看。2号钟汉。我觉得全部的女嘉宾的想法都差不多，他不是我们的理想型男生，会觉得有点点可惜。对，如果他没有女闺蜜就好了。很可惜，我说的可惜啊，主要是因为他们最终打分给你，恐怕是因为那个不小心掉进的坑。对啊，所以你学到了什么呢？可能在这种戏不要太老实吧。哎呀，又犯错了。对，我说的重点是你总归会找女朋友的嘛。对。那下一次如果女朋友问起你这个问题，你总不见得撒谎吧？不会了。那也瞒不住啊。那你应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 ？Introduce 我的女朋友给我的闺女，然后看他们的他们可以沟通吗？好，我只能在这里祝你好运了。看来所有的女朋友都要通过你闺蜜的考核就对了。那我要祝福你啊！再次谢谢你，谢谢。对，谢谢你。如果我有什么 attention， 还有所有的爱，都是会给我的女朋友。我只是希望我女朋友能接受我跟她的友情。如果可以重新再选一个答案，我会选择女朋友。因为我会觉得女朋友是最重要的。其实我觉得人总是要学会慢慢长大，在情感的道路上也是一样啊。那么广告过后呢，还有2位有缘人，究竟最终谁会留在舞台上？不要走开，马上回来。欢迎回来！目前台上2位有缘人 ，Eldon 和 Ray， 马上请他们出场，欢迎2位。哇！欢迎2位帅气的男生来。Eldon，拿下眼镜，赶快，然后下啊 ，so cute right 好，为了让双方有更进一步了解，我们现场准备了一些心理测试的趣味题。先看第一题。请看，题目是这样的，请用我、兔子、桥、钥匙4样东西来造句。Eldon 准备好了，可以随时开始。我过了一个桥，过了一座，过了一座桥，看到一扇门，开了那扇，用钥匙开了那扇门，来把兔子救出来。就是我、桥、钥匙、兔子。我今天过了天桥。发现到我的钥匙不见了，这可好了，家里的兔子没人回家喂了。也是我桥钥匙兔子，对，2个的顺序是一样的。Joanna 要试一下吗？兔子看见我拿着家里的钥匙逃出门，过了一座桥，好，去了另一个世界。兔子、我、钥匙、桥，啊，好吧，来我们看一下所谓的这个顺序不同。它代表什么样的意思啊？我代表自己，钥匙代表金钱，兔子代表爱人，桥代表人生。所以刚才2位有缘人都是我、桥、钥匙、兔子，就是他自己啊比较关注人生，然后是赚钱，最后才是情感，就是事业的成功，可能一定程度上在他们心里大过爱情。那心理测试所谓的趣味是大概的一个概念啊。女生 Joanna 刚才有点不一样，她先是兔子，然后才是金钱还有人生啊，一个情感先，一个事业先，可能有一点点这样的道理啊。可能女嘉宾会觉得这个3位月老红娘，你们的身份不同，说的当然都是好话。基于这一点，制作组特地在这个全新系列众里寻一，请到了一位心理分析达人，从第3方的角度再给你们分析一下有哪些特征。好吗？掌声欢迎May。嗨，你好，May，欢迎你。
啊，我知道你从节目开场就一直关注每一位有缘人，包括嘉宾的他们的互动、他们的表现。你再给我们简单的分析一下你眼中的2位有缘人。我们先讲 Eldon， 他很欣赏女孩子的上进心，他有关注他们好像从事什么行业。2号Benita蛮吸引我的，因为她是一个企业家，是吗？也有野心的一个女孩子。Ray 方面的，他其实性格是比较内向的那种，我也观察到他是蛮重视友谊，他也有说过需要一段时间彼此认识一下，才可以做出一个决定，说要不要交往或者要交女朋友的之类的，就是比较不会太冲动。啊，那属于很理智型的哈。是，他是很理智。那今天的5位女嘉宾给你什么样的印象呢？今天我是觉得他们的交谈好像有显得要保护自己，只是要留意的是不要过度去控制别人的生活或者他们的选择。那么下面我们再出一道心理测验题，不过是情景扮演的方式。我们有请陆佳还有钟情。小英，我们已经认识1年多了，你什么时候要带我去见你的爸爸妈妈？大林，我都跟你说了，我爸妈呢他们是大忙人哦，要跟他们见面的话呢要预约的。预约？那要等到什么时候？最快的 opening 呢大约是1年后。就是说明年才可以见他们咯？你的数学很好。你到底爱不爱我的？你什么时候才要带我去见你的爸爸妈咪？如果真的要见的话，OK 了，我们就今天就去见他们了，好不好？问题不是我要见他们，问题是你想不想让你的父母见到我？阿玲，问题是，我父母年纪一大把了，你不要吓他们呀。信来走了，是。这个情景扮演呢，也说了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话题，就是2个人谈恋爱之后多久要去见父母？先听听2位有缘人你们的看法。有了一定的温度之后，再去见父母。我们务实一点，你觉得大概多久？3个月这样。啊，这就比较具体了，可以见，就肯定谈恋爱。但是还是要看女方会舒服吗？来见我的父母。如果是觉得对方有意想跟你继续下去，大概2、3个月或4、5个月都能够带回家见父母。你们从来没有讲过父母舒不舒服啊？我会跟我的母亲谈，第一时间会让她知道，说我有一个要好的对象正在交往当中。对，现在问题来了，你觉得2、3个月、4、5个月，你妈妈觉得1个礼拜赶快带回来，你会做选择吗？他会让我自由发挥。哦，Eldon呢？我的父母不是这样的，所以很好。他们2个给的答案都是很普遍的答案，都是差不多3到4个月的时间。其实这显示他们2个对自己的女朋友是很有信心的。是。我有问题要问我们的2个有缘人，要是女朋友的性格就不是很善于跟你的父母亲交流啊，那你可以接受她的性格是这样的吗？我可以在她的身旁帮忙他们2个一起了解彼此，可能他会觉得有点紧张，就把那个环境弄得变更舒服一点。我母亲虽然年龄已大，不过她是比较随和的一个人。如果说我将来的女友是这样比较文静的对象，她是应该不会介意。而重点是她看到我母亲，她有叫她一声，跟她打个招呼，基本上的礼貌都是必然的。这样的问题，我们能够看出什么吗？很多时候，男生所找的对象都是要跟他自己的性格要很接近的。好像 Eldon 他可能对自己的要求是，他很想跟对方父母亲很有交流，所以要自己先做得到。可能 Ray 他的自己的性格也是比较内向的那种，所以他会理解对方也是跟他一样害羞的，所以他就觉得 OK， 要是你很害羞的话，我是可以接受的。打个招呼就够了啊，礼貌到就可以。这还有点不一样的啊。好，听听女嘉宾。对，我觉得越快越好。虽然不是说我急，但是我不想说就是可能谈恋爱过了一段时间了之后，你才去见到他的父母，发现你跟他的父母会有口角，会有问题。你也会早一点带他去见？对，因为我跟我父母的关系就好像朋友这样子的，所以如果一交男朋友
就是真的确定是男朋友了，赶快去见了，赶快明白，见。这是一种态度，清楚。贝妮特，其实我也刚好跟维尼有同样的想法，就是越快见越好的原因是。可以让家里人也认识到这一个人的存在，然后也更进一步的去分析该怎么样继续走下去。这样，现在女生你看果然很有主见，哪怕发觉对方有问题，早点发现。Cheers， 你希望早点去见吗？我觉得大概4、5个月过后吧。那你的顾虑到底在哪里呢？我要看我跟对方的感情是怎样，然后我觉得我会跟我的父母先说，但是不会把那个男朋友不会很着急。对啊，好的。我是很靠直觉的，所以我觉得时机成熟，我认定了他，我就会跟我父母说他这个人的存在。因为我没有谈过恋爱嘛，所以当我有一个男朋友的话，就是我很确定、很确认他的，那我当然会想要立刻马上把他带回家给我父母看。如果有一天你男朋友跟你讲说，明天见见我妈妈，如果他是我男朋友，我当然是准备好了。就可以去了，因为我已经认定他了，所以见他没有问题哈。没问题。好，谢谢。像 Cheers 是时间真的比较久的，跟一准备好就可以去的，这两种有不一样吗？有时候太快把一个人带回家，是因为你可能自己不确定，所以可能要给旁人、家人再一次肯定一下，是要肯定一下。其实我想问女嘉宾是有这样的想法吗？本妮达，我觉得只要确定关系的时候，基本上都已经是认定了吧。然后这可能都是比较下意识，自己可能不太自觉。其实我们再反问一下，你把男朋友带回家了之后，要是父母亲要是有一些意见，那你会被影响吗？我的父母是很开通的人。所以通常他们对我交的男朋友都不会有什么意见，都不会有什么意见。但是如果他们一旦有意见，我会马上分手，马上分手。好，很极端的。是。我会，因为我会尊重我的父母的看法，因为他们最心疼我的，他们当然要我找到一个最好的。所以大家记住哦，看节目的朋友，如果你对他们有意思，想好，有2位会的要曲线救国，早一点去家里。好，再次掌声，谢谢妹，谢谢。分析了这么多，我相信呢彼此有进一步了解。不过目前主动权还是在5位女嘉宾手上。再一次请打分，留1位有缘人在台上。当我看到3号 Ray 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应该比我大1轮或更多。3号是有一点让我吓到，因为他真的变得很不一样，就可能身材上、五官上面也变得比较突出一点。1号的给我的感觉就是很阳光。我对1号的 Eldon 印象最好，说话谈吐虽然支支吾吾的，可是我觉得他很有诚心的一个人。1号 Eldon 和3号 Ray 真的是那种男生，你可以带回家给父母看，他们也会很放心的那一种。Eldon 还有 Ray， 哪位会被他们留在舞台上？好，5位女嘉宾已经打好分数了。Eldon 还有 Ray， 哪一位得分相对比较低，无缘这个舞台？请看。Ray， 来，谢谢，淘汰了。非常感谢你来到节目当中哈。你觉得最终为什么5位加起来，你的分数还是比 Eldon 低一点？输在哪里？可能我是觉得我还表达能力还不够强，他们也没有看到我的优点。对，还有很大的空间，对吧？这是他们的损失吧？这是他们损失。这个信息我喜欢。但如果说现在这个节目给你一次机会，给你一支玫瑰花，你会给哪一位女嘉宾 ？Winnie 吧。啊，好，再次祝福你，感谢，谢谢。我觉得这1-2个小时的时间不够让女嘉宾去了解我。我是一个相信缘分的人，所以我希望将来能够遇到对的他。好，现在最终今天晚上留在舞台上的有缘人是 Eldon， 那么今晚他会选择哪一位女嘉宾？能否牵手成功？广告过后马上回来，稍后见。周丽群，欢迎回来，再次恭喜 Eldon。看来今天晚上目前为止，命运女神很眷顾你啊！希望等一下你也可以心想事成，可以成功的牵手到你心仪的另外一半，好吗？在这之前呢，你可以有一些问题提问这些位女嘉宾，
Hello， 五位女嘉宾，我想问，如果我们在一起的话，我们约会的一天，你会想做什么事？可能可以去博物馆之类的，因为我本身其实虽然是比较开朗、比较活泼的，但是我很喜欢去这种就是看得到有历史文化的东西的人。比较不容易说话的地方，要很安静，小声。你还不去图书馆？好，谢谢。我是希望可以去看个舞台剧。对，你们都是不喜欢交流的，你们看舞台剧听他说还是你们说啊？没之后就可以来做个深入的讨论，哎，有个话题，对，有意思。好，来，我觉得应该会去看电影吧。讨论电影，讨论舞台剧，讨论博物馆的主题，觉得呢？去海边就是边走路边聊天。多热啊！不会啊，傍晚时间。第一天约会，海好像不是很浪漫哦。晚上一定要傍晚的，一定要傍晚，傍晚。我会想要吃饭哎，因为我觉得吃饭才可以有机会聊天，更深入了解彼此。对吃饭的规格有要求吗？真的看男生有多用心喽。很用心啊！我最爱的一道小贩中心的美食，很用心啊。第一次要浪漫，然后要给最好的那种印象，过后就在一起了，我们就可以一起去品尝小贩中心的什么美食还是什么，我们都可以一起做啊。了解了解。好，来问一下陆江，给一些意见或者建议，你觉得这支玫瑰花放在哪一位女嘉宾？跟你交谈的时候，你没有跟我说你要的高度是多少，头发要长的多少，还是胖的、瘦的、骨感还是肉感的，你只是跟我说凭着你的第一感觉。那我现在呢，就劝你以你的第一感觉把那束花给送给他就行了。钟情，你觉得他跟谁比较配？年龄的话，当然是我觉得Cherries 会比较适合。好。李腾，哇，因为我比较 care 我的有缘人，你知道吗？对，我不太管，还在相信当中的有缘人，没有太管。好，时间交给你了。我对2号的 Benita 还有4号的 Joanna 还蛮有兴趣的。Elden 在送玫瑰花的时候，我不希望他送给我，因为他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哦，紧张了。我觉得 Elden 会把玫瑰花送给5号，因为他们的年龄毕竟比较适合。他拿着那个玫瑰花要交到我们手上的时候，我完全不觉得他会把那个玫瑰花交给我。哎，你脱下眼镜了，好，再把那个 rose 交给他哈。OK， 你要用你眼睛来电他。就送给你。谢谢。哎呀，其实我是吓到的，因为我根本就没有想到他选的对象会是我。好，请2位来到舞台中央，相互表白。Hello Laurel， 你好。你好。能遇见你是我的幸福，在后台看到你我就心动了。还有在更深的了解你之后，你应该是会有爱心的人，因为你很喜欢宠物。以后如果我们一起养狗，你觉得是怎么样的？虽然我没有养过狗，但是我可以尝试跟你一起养狗。还有，我也觉得你是一个懂事又孝顺的人，也是个开朗活泼的人，因为你在台上站着，一直微笑着，你的笑容很甜美。谢谢。你愿意跟我走吗？Hello Elden， 谢谢你选择我。然后经过刚才短短的接触，我觉得你是一个很体贴的人。你的前女友什么方面你比较不喜欢？不应该在这里讲吧，因为毕竟是前女友，还是需要尊重他们的。挺好。可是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可是我们可以做朋友，对，然后再了解彼此。OK， 对不起。我很失落，Laurel没有选你，因为我很欣赏他的个性，即使在舞台上不能牵手成功，但我希望能跟他交个朋友，然后再看如何发展。很感动，他那么看好我，然后真的很谢谢他。
很可惜，不过呢，缘分就是如此，既不可强求，也是可遇不可求。是，再次希望众里寻一能够成为所有单身男女的一个扩展自己社交圈、寻找自己有缘人的一个很好的平台。感谢大家收看，谢谢3位月老红娘，谢谢5位女嘉宾。下周同一时间、同一频道，众里寻一等着你。晚安。稍后请锁定 Yes 雪森3的夜夜不打烊，听嘉宾们分享更多故事。欢迎今天晚上的3位月老红娘。2个人相处啊，如果每天啊都平平淡淡的这样子过，很快的就会淡忘了热恋中的那种感觉。掌声欢迎今晚5位男嘉宾出场。你比较喜欢运动型还是会煮菜的男生？我喜欢一边运动一边煮菜的男生。很难做到。我觉得我的优点是我很搞笑。那你可以跟我分享一个笑话吗？我突然间想到一个笑话，可是我觉得这个会被删除。无缘牵手的这位有缘人，他就是